你不是天神级别修士吗？怎么还是玄修？木心尊者气急败坏地瞪起了眼睛，明明跟他过过招，可谁知这凤九突然间一身灵力气息一变，竟成了玄力气息来跟他打。玄力打，力道重，速度身法诡异多端，让他一个应接不暇，生生受了他双拳之力。谁告诉你是灵修就不能是玄修的？不巧，我正是玄灵双修之人，看招！见他身影袭来，木心不由一惊，几乎是本能的一退。他当即冲着四缺喊：“四缺，四缺，快来给我挡一下！”他一边喊，一边往四缺尊者那里跑。那滑稽的模样，看得台上台下众人一阵的目瞪口呆。瞧瞧瞧瞧，这衣衫不整、灰头土脸又拔腿就跑的样子，哪有一点身为尊者的威仪？我们都快顾不过来了，哪还顾得了你？咱们联手啊，先把凤九给打下台去，再收拾轩辕墨泽。哈哈哈，这主意不错。那从后面追来的凤九笑眯眯地说着，看着木心道：“先将你踹下台去，再收拾四缺。”四缺一听，手中双剑与轩辕墨泽轩辕剑一挡，迅速退开，同时将木心拉到身边来。他气息微喘，看着那站在一起的两人，目光从轩辕墨泽手上的剑上掠过，落在凤九身上。凤九，你身为徒儿，可是不能直呼师尊名讳的，呵呵，要不然身为师尊的我们可是得重新调教调教一下。你别得意，我还没用尽全力跟你战，一会儿我……你怎么突然就出手了？他脸色一变，神色带着惊慌与错愕，话还没有说完，那原本站在前面离他尚有十米左右的凤九突然手中握着一把剑就朝他袭来，当下他也亮出了兵器迎了上去，两剑相碰，铿锵一声迸射出火花，同时四缺也迎了上去，